三张刮刮乐，现场开刮，能不能翻身呢？就看这一个啦！臭死你！臭死你！臭死你！干嘛来？空干是不是啊？乞丐模拟器，乞丐来喽！开始要饭喽！哦，身手很矫健哦，直接跳过哦。谈话，走开。别烦我，给钱啊，他妈的，别烦我。哦，这个烂桶子总可以了吧？剩余的危险格子是什么意思啊？哦。他是用这个开的哦，全部拿走。这个游戏把乞丐玩的跟 RPG 一样，哎，好猛！马斯纳削他是什么鬼啊？把钱交出来，不然就要挨打了。你大爷的，挨打！来呀！喂，我不要打出翔来嘞！我一拳五六滴，他一拳二十几滴是怎样？我不要吹出屎来嘞！哇，一件有趣的东西吸引了你的眼球，你得先把它挖出来好好看。我靠，这怎么那么难？哎，靠背哦，这怎么那么难啊？傻小，到底怎么玩啊？干！我不相信，我一定要把这东西挖出来！妈的！没标签的罐头，简易设施，里面装着还能吃的食物，拿走！操！哦，乞丐在大街上跑，我们看看我们满身的臭味会不会影响别人啊？臭死你！臭死你！臭死你！是不是不够臭啊？怎么都没有人说一些很嫌弃的话？怎么滚开之类的啊？扯开！妈的，你这个跟做了化疗一样戴个毛帽的人，他妈叫我走开，什么意思啊？瞧不起乞丐是不是？这有刮刮乐是什么鬼啊？所以我刮刮乐可以玩哦。使用。哇哈！开刮了哎！兄弟，开刮了！哎，看看看看看 ，Your number， 你的号码，大奖号码，哎，十啊，中奖啦，太爽啦，九，哇，开刮了，兄弟，哇，这游戏怎么那么好玩？免费体验刮刮乐，发财喽！我们就靠着这张刮刮乐，身价就翻倍了，比他妈当那个什么航海王快多了。随便一张刮刮乐，身价就翻倍了。你可以找到一个长，可以在此处建造避难所。这什么鬼东西啊？看他妈的，这小罐子怎么看起来那么可悲？现金加三，电话亭里面在捞零钱呢，干，干嘛啦？空干是不是啊？那在我前面卡着我空干呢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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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每个游戏都有在空干是怎样？妹妹，妹妹讲一下话，妹妹，给个机会练个功啊！那现在 bridge 好像俄罗斯话、喔，这是俄文是不是啊？哎、欸，不要进去，不要进去！老头，老头，聊个天啊，老头！嘿，现在都不屌人的、欸，打开，小憩地点。哈哈，睡觉哎、欸！我现在身上是不是很臭啊？
很臭要怎么样？要洗澡怎么着？嗯 ，let us see the code。哇，我是 Clay。真丑！看这路上的人怎么那么凶？直接说我丑哎、欸。拉波门。啊喏。呜呼！要到钱喽！干掉了没啦？叫什么叫啊？主播，我说认真的，这款游戏看起来真他 X 的超好玩。来啦，他妈的，烂命一条啊！三张刮刮乐，现场开刮，能不能翻身呢？就看这个啦。274410，大奖有50000呢、欸。274410，274410，274410，274410，274410。哎，共估完了，身家直接赌光，20111416，该来了吧？哎，再他妈的10块！哎，30回本了，回本了，20 20 20 20，大奖，这样才回多少钱？2张40块啊，我这张赚30，我还倒贴10块。323539333，哎，32 20，爽啊！回本可以吗？还有没有？3235，干他老师的，亏10块，操你的嘞！阿北破产喽！干，刚刚好不容易接上要来的钱，拿去买刮刮乐就供光了、欸。哎，警察穿越马路哎、欸，还叫我走开哎、欸！妈的，有没有点品啊？这警察，哈哈哈哈哈，可以出售保险套哎、欸，时刻啦，给你啦，反正那套子也是破的，你要就给你。感觉我们应该要买一瓶这个朗姆酒来爽一下，开喝。你喝醉了，喝醉会怎样？会性骚扰别人是不是？其实国栋乞丐当的很好，矮无敌的吧，比某丐帮帮主有料多了77777。乞丐大背包库存加100，这要2000块，看到底谁买得起呀、啊？这游戏是不是太高估乞丐了？你因犯罪而被逮捕，什么小啦干啊！所以我的观众都是死人，是不是？看完就走。鼻涕大师国栋张伟航分析报告。我靠！我的是不是都机器人？也不按赞，也不评论，你走，按个赞都不会。难道是因为 PewDiePie 帅哥吗？点赞数7%，国外人都帮他点赞，那你这类型帮他点赞，都机器人哦。